人们喜欢喝饮料，但其实饮料里糖分含量大得惊人。据测算，一瓶435毫升的活性乳酸菌饮料，每升含糖65.7克，让你一口气吃下10克方糖，相信你会下意识的摇头。但一瓶甜饮料喝下肚却毫无压力，甚至会意犹未尽。而对不含糖的矿泉水视而不见，人对甜食的喜好是与生俱来的。对一些人来说，甜食是一种吃了就停不下来的东西，而另一些人尽管对甜味没有过分的欲望，却在不知不觉中摄入了含糖量极高的食物。一起来看看怎么样健康吃甜不生病，糖带来的健康隐患易发胖。吃甜食首要的问题当然就是发胖了。甜食里往往含有大量糖和脂肪，却基本不含膳食纤维、矿物质和维生素，要获得相同的饱腹感，吃甜食很容易热量超标。举个例子，一个小小的蛋挞，每100克约含375大卡，比两个超大的苹果热量还高。一块普通的水果蛋糕，每100克也有347大卡，每100克米饭的热量才116大卡。两个大苹果，你会吃撑，一碗米饭可以吃饱。而吃进去同样热量的蛋糕或蛋挞，你的胃根本没啥感觉。二、加速皮肤老化，血液中的糖会附着在蛋白质上，并产生危害分子、糖化中产物。它们不仅会破坏胶原蛋白、弹力蛋白等蛋白纤维，导致皮肤出现皱纹或松弛下垂，还会使身体的天然抗氧化剂没失效，招架不住紫外线等的外部侵害。三、容易长痘痘。甜食含有大量糖类，会使人体内血糖增加，刺激胰岛素分泌，破坏体内其他胰岛素平衡，使雄激素增加，而雄激素会刺激皮脂腺，导致皮肤长痘。糖类在人体内代谢时需要 B 族维生素，而糖类食物摄入多了， B 族维生素就会大量消耗，从而成为痘痘加重的因素之一。甜食里一般都含有大量白糖、黄油等，它们的能量很高，机体会把多余的能量转化为脂肪存储起来，从而导致分泌更多的皮脂，让皮脂变得更加油腻，堵塞毛囊，最后加重痤疮。四、增加血管压力。糖除了会扰乱胆固醇外，还会导致血管收缩，增加血管压力。管状血管特别薄，任何狭窄都可能带来严重后果，可能诱发心脏病，误导致糖尿病。一项研究发现，一个人每天只要多摄入由糖分转化而来的热量150卡，罹患糖尿病的风险就会高出 1.1%。 如果你是糖尿病患者，糖分带来的麻烦会更大，胰岛素抵抗会导致糖留在血液里，严重损害整个人体机能，服药效果也会变差，另诱发心脏病。糖会导致人体内的尿酸、坏胆固醇升高，增加高血压的风险，从而导致心脏病、中风风险增加。此外，与正常人相比，糖尿病患者的心脏病风险高出 48%， 心脏衰竭的风险高出 65%。 七、致使胆固醇紊乱。食用糖过多的人，体内的坏胆固醇水平和甘油三酯水平也最高，而好胆固醇水平则最低。过量的糖分不仅会刺激肝脏不断产生坏胆固醇，还会抑制身体对坏胆固醇的代谢能力。如何吃甜不伤身，合理控制？2016年中国居民膳食指南提出，每天添加糖的摄入量不超过50克，最好控制在25克以下。如果每天的摄入量超过了标准值，可以尝试多运动45分钟。甜食吃得越快，血糖上升的就越快，热量就越无法消耗，因而要小口吃，慢慢嚼。在慢慢吃的过程中，身体也容易产生满足的信号，配合一边喝大量的水，可以帮助增加饱腹感，进而防止暴食。二、避免空腹吃甜食。因为空肚子的时候，热量吸收的效果是最好的，而且很容易在不知不觉中就多吃很多。如果实在饿得不行，需要吃点东西填饱肚子，可以吃些热量较低的点心。三、选对时机。同样的食物，不同的时间吃，
在体内的消化吸收的状态也不一样，吃甜食也一样，懂得挑选对的时间，也可以减低发胖的风险。空腹以及晚上时，身体的热量吸收度很高，因此要切记不要在这两个时间段吃甜食，而吃甜食的最佳时间最好在下午的2点到6点，此时人体处于新陈代谢最旺盛的时刻，能将热量尽快消耗掉。四、用低糖食物替代。对于超爱甜食又喜欢自己动手制作甜食的人，建议在自己在做甜食时可以用全麦面粉，可以让甜食更健康，口感更丰富，同时也可以把白糖换成天然甜味剂，比如用红枣、葡萄干、枸杞或薄荷等食物本身的甜味来为甜食增味。当必须使用到白糖时，不妨用天然蜂蜜替代它，味道也会增色不少。在吃甜食时，不要错过那些第二只食物血糖生成指数低的种类，粗粮、全麦面包以及苹果、猕猴桃等水果，用这些含甜味丰富的膳食纤维和维生素的食物替代一部分的蛋糕、蛋挞、巧克力，热量的摄入也能大大减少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